气象局持续针对今年第5号台风杜苏芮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根据今天下午2点的位置，我们可以看到台风已经来到了恒春南方大概290公里的海面上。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台风的强度跟范围并没有改变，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是280公里。那未来呢，会持续的朝向西北的方向前进啊，所以我们预计在未来1到2个小时，台风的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恒春半岛的陆地了。而在随着台风逐渐北上的过程当中，台风的暴风圈会逐渐的涵盖到台湾中南部的陆地，因此在这一报我们新增的警戒区包括了云林以南地区、花莲、台东地区，还有澎湖都纳入了陆上警戒区域，提醒当地的民众要特别留意台风讯息，并且做好防海准备。而另外海面上，我们则持续针对台湾东方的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的海面跟整个台湾海峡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请在这些海面航行及作业的船只应该要严加的戒备。而这个台风由于今天是一直待在台湾的南方啊，所以使得台湾这边盛行非常强的偏东风，所以在雷达回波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非常强的偏东风哦，把大量的水汽从东边的外海带进来，因此今天在东半部的降雨呢，其实是非常多的。截至到目前为止的话，最多的累积雨量是出现在花莲的60石山，已经超过了200毫米了。而另外在宜兰跟屏东的山区，也有超过200毫米的累积雨量。随着这个台风持续的在台湾南方哦，因此我们预计这样子东半部的降雨呢，其实并不会马上缓和下来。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上面可以看到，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东半部恒春半岛雨势还是相当大的。而至于在西半部，降雨则没有这么明显，但是西半部的山区、南部地区跟北部地区还是有些间歇性的阵雨。这样子的状况到了明天白天，台风逐渐的来到台湾西南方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南部地区的降雨也增加了，甚至一直来到明天晚上到后天，南部地区的降雨更加明显，包括澎湖跟金门的雨势也逐渐的转大。所以这边要提醒南部地区的朋友，虽然现在还没有感受到太多台风的影响，但是明天的雨势也会变得相当明显，风势的部分的话也会变得相当明显哦。过去这几个小时，其实在台湾的北部、东半部跟恒春半岛，还有包括金门、马祖的沿海，都有测到7到9级的强阵风哦。那在今天早上的时候，在我们的大武也有侦测到10级左右的强阵风。我们预计在今天一直到今天晚上，持续吹袭偏东风的状态底下，台东跟恒春半岛随着暴风圈逐渐的接近，风势呢会逐渐的增强，持续有10级的阵风发生。而另外，因为地形的影响，在北部地区，包括大台北的盆地之内，以及包括金门跟马祖，都陆陆续续有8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。我们也持续针对这些地方发布陆上强风特报。同样的，在明天台风来到台湾西南方海域的时候，强风的区域也会有所增加，那其中最明显的就是包括在台南以南沿海的这个部分，大概到明天下半天之后，会开始有比较明显的强风出现。而澎湖跟金门随着台风逐渐接近，后续的强风豪雨也会逐渐的增强。所以在明天的这一段时间的话，每个区域都会感受到不同的天气形态哦。那当然，在今晚到明天，最需要注意的就是台东跟恒春半岛，随着暴风圈逐渐接近，强风豪雨会持续到一直到明天。而另外，宜兰花莲同样都是迎风面，所以在这一段时间的话，也是豪雨不断。那另外是在北部跟马祖，虽然不在台风暴风圈的范围之内，但是因为地形的影响，持续有强阵风，尤其在台北盆地，虽然不是沿海地区，但是强阵风也会相当的明显。南部澎湖跟金门，随着明天台风逐渐的靠近，白天开始风雨就会依序的逐渐的增强，所以提醒这些地方的朋友要做好防台准备。另外，中部则是这一次影响相对比较少的情形。不过，假如台风的路径比预期的又再更靠近台湾一点，还是会有一些间歇的风雨发生。好，目前台风的位置是在台湾的南方，大概290公里的海面上。那暴风圈的话，7级风暴风半径280公里，所以其实已经离我们南端的陆地非常接近了。那我们预期大概在未来1到2个小时，台风的暴风圈就有可能碰触到我们恒春半岛的陆地。那台风因为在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受到吕宋岛地形的破坏，所以逐渐的有在减弱。
那北上的过程当中，因为环境又逐渐的转差，再加上接近台湾的地形，所以强度的高峰呢，应该是已经过去了，接下来是逐渐减弱的情形。